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立冬后气温急剧的下降，由于天气的变化，很多人都会有感冒、发烧、咳嗽等症状。在这期间，我们应该要多注意饮食，要以清淡为主，对于油腻、辛辣的食物要少吃。虽然它们吃起来比较美味，但是为了自己的健康也要忌口，尤其是老人或孩子，要多吃一些润燥、清肺、养肺的食物。特别是老人孩子，一旦感冒就会咳嗽，还有些人一咳就是好几个星期都不会好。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肺部大救星，经常吃，整个冬天都很少感冒，能够滋养我们的肺部，清除肺部垃圾与毒素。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我们准备一小块的银耳，银耳的量不需要太多，购买银耳的时候要选用这种自然颜色的，不要那种雪白，雪白的很有可能是经过加工的。然后把银耳放入一个大碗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注意泡银耳一定要用凉水来泡，这样泡出来的银耳口感会更好哦，大约泡个15分钟左右。接着我们再来准备10克左右的干百合。百合它是一种常见的药食同源的食材，既可以当作蔬菜食用，也可以当作甜品来食用，还可以当作中药来食用，甘甜可口，营养丰富，备受人们的喜爱。百合还被誉为是一个清肺冠军。根据中医的理论，肺主呼吸，而百合具有润肺、养肺、清肺热的功效。当我们的肺部受到热邪侵袭时，会出现咳嗽、咳痰、黄痰、呼吸不顺畅、发热等症状，而百合就成为了我们的救星。它不仅能够清除肺部热邪，还能够润肺止咳，对于缓解咳嗽、咳痰、黄龙痰等症状是非常有效的。不仅如此，百合还具有很好的安神作用，能够帮助我们缓解焦虑、失眠等症状。在病毒肆虐的时期，良好的睡眠质量对身体恢复是至关重要的。接下来准备适量的原味燕麦片。燕麦是一种富含膳食纤维、维生素和矿物质的谷物，对人体健康有诸多的益处。燕麦中的纤维素具有良好的吸水性，可以增加肠道蠕动，促进消化道的健康。其次，燕麦中的维生素 B 族和矿物质如锌、铁、镁等元素对人体、骨骼、免疫系统、神经系统等方面都有积极的作用。此外，燕麦中的抗氧化物质能够帮助减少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，对心血管健康有益。因此，燕麦它是一款非常适合冬天食用的食材，既饱腹又营养，还能提供充足的能量，保持身体的正常运转。然后用清水把这两种食材给它淘洗干净，表面的灰尘就可以了。然后直接把它放入砂锅中，加入的适量的清水，先将它们浸泡半个小时，这样可以缩短煮制的时间。接下来再准备1小节的铁棍山药。山药是一种擅长补脾、肺、肾之虚的好食材。山药入肺，既可以补肺气，又能够滋润滋养我们的肺阴。之前经历过肺炎、久咳的人，大多都会伤气、伤阴或者气阴两伤。肺气不足的人容易感冒、气短、乏力、声音低微，稍微一动则喘。肺阴虚的人则容易干咳、声音嘶哑、口干咽燥，都是要多吃一些山药来滋补我们的肺阴。山药中含有的皂苷、莲叶质等成分具有非常好的润肺和止咳的作用，对于肺虚、久咳、干咳等症状都有一定的疗效，还能够提高我们自身免疫力。山药含有多种营养成分，如莲叶蛋白、淀粉酶等，
能够增强人体免疫力，提高抵抗力，对于预防感冒、咳嗽等疾病都有一定的帮助。山药含有的淀粉酶、多酚氧化酶，这些成分能够促进脾胃消化吸收，对于脾虚、食少、消化不良也有很好的缓解作用哦。山药我们把皮去除干净，然后切成薄片，切好之后也把它放入砂锅中。这个时候我们的银耳也泡发好了，先清洗一下，然后用剪刀把银耳的黄色部分给它剪去，这里是根部比较脏，我们就不要了。银耳被誉为军中之冠，它的性平胃甘，能够入肺、胃、肾三经。这种珍贵的食材对于养肺阴、清肺热、滋养肺部效果非凡，无疑是一个宝贵之物。银耳有麦冬之润而无其寒，有郁足之甘而无其腻，对于润肺滋阴效果非常棒，为人参、鹿茸、燕窝都有所不及。由此可见，医家对银耳的评价是非常高的。对于肺部容易上火、经常会咳嗽的人来说，可以多吃一些银耳，有利于肺部的康复，还能够达到润肠通便，排除体内毒素。银耳有很好的润肠通便作用，对于肠燥、便秘的人来说，适量的吃一些银耳是非常不错的选择，能够保持大便的通畅，及时排出体内的毒素与垃圾，还能达到美容养颜。因为银耳富含天然胶质，长期吃能够起到很好的润肤作用，还可以帮助淡化脸部的色斑、黄褐斑、雀斑等等。银耳清洗干净，直接用手将它掰成像这样的小块状就可以了，然后也把它倒入砂锅中，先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将它们煮25分钟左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，食材都煮得比较软烂了，这个时候加入1小块的黄片糖和2小块的冰糖，两种糖一起煮的话，它们的味道会更加的鲜甜，颜色也会更好看，而且对于肺部滋润效果更好。搅拌融化就可以装入碗中开吃啦。冬天常吃它，润燥清肺，让你全家老小整个冬天都少感冒，简直就是肺部大救星。喜欢的朋友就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